你敢信吗？这只从没被世界善待过的小狗，却用自己的一腔忠诚暖哭了无数人。小哥在天桥上发现了一只流浪狗，没人知道他在这座桥上待了多久，只知道哪怕刮风下雨，他也没有离开过。白天他就蹲在那儿，眼睛死死盯着来往的车，眼里全是藏不住的期待。晚上累了就躺在桥边凑合睡，有人叫他，他会颠颠跑过来闻一闻，发现不是自己等的人，又蔫蔫地转身走了。他从来不主动跟人要吃的，总是怯生生地歪着头，人一靠近他就跑，一看就被人伤过，特别怕人类。就算有人给他扔吃的，他也只是凑过去闻闻，转头就往后退，根本不敢吃。最让人心疼的是，接下来整整2个月，他天天都端正坐在大桥上，就等着主人来。他根本不知道自己早就被主人抛弃了，就凭着那一点点的希望死守在这儿，因为他觉得这是他唯一能等到主人的地方。狗狗这份执着的忠诚打动了小哥，小哥最终决定带他回家，还给他起了个名字叫小黄。让小哥没想到的是，刚到陌生环境的小黄直接吓得腿都软了，僵在原地一动不动，就这么持续了半个小时。那一整晚，他一口饭没吃，一口水没喝，叫他也不理，连厕所都不敢上。就算把狗粮拿到他嘴边，他都不带张嘴的。看他那个胆小害怕的样子，就知道在外流浪的日子他到底受了多少罪。到家第2天，小黄还是蔫蔫的，没一点精神。小哥把他抱到楼下，想让他上个厕所，结果他还是一动不动。回家之后，小哥用牛奶泡软了狗粮给他，他还是只闻了闻，一口没吃。但小哥一点没放弃，天天带他下楼熟悉环境，耐着性子陪他玩，跟他说话。到家第3天，小哥叫小黄的时候，他终于会摇尾巴了。一直到第4天，小黄才算彻底缓过来，一切都正常了。小哥扔玩具给他，他会开开心心地跑过来跟小哥互动。赶上天气好，小哥赶紧给他洗了个澡，收拾完才发现，原来小黄收拾的这么好看。也就是从这时候开始，小哥才真正成了他认定的新主人。之后的日子里，小哥每天下班回家，小黄准保守在门口迎接，没经过小哥允许，5岁的小黄从来不会随便进小哥的房间。闲暇之余，小哥会教他学游泳，还会带着他去旅游，带他尝遍天下美食。如今的小黄变得自信阳光，隔着屏幕都能感受到他的开心。小哥房子到期要搬家了，小黄以为不带他，眼神满是失落。小哥拿东西下去，他就这样看着小哥回来，然后趴在门口，好像在说别把我忘了。直到搬进新家，小尾巴才重新摇了起来。而当小哥带着他来到梦开始的地方时，故地重游的他依旧会傻傻地赖着不走，估计心里有些不甘。毕竟当初在这里等了整整2个月，也或许是在跟前主人做最后的告别吧。过了好一会儿，缓过神来的小黄才朝小哥跑过来，眼里也彻底有光了，显得神采奕奕，迈着自信的步伐跟小哥回家了。家里最粘人、最懂事的小家伙。可谁也没想到，一次意外的相遇，让这个小家多了个新成员，也让曾经被救赎的小黄成了传递温暖的那一个。就在这天，小哥带小黄出门，遇到了另一只流浪狗。这只小狗一直害怕地躲在树底下，小哥哄了半天，才把它从树底下抓出来。看样子也就3个月大，小哥实在不忍心，就把它也抱回了家。刚进家门，小黄就围着小哥怀里的小狗转来转去，那紧张又在意的样子，就跟这是他自己生的孩子一样。但这个新来的小家伙胆子比当初的小黄还小，到家就一直躲在柜子底下，好不容易跑出来，直接吓尿了，也是一口吃的不喝，一口水不进，就缩在角落，也不知道在想啥。就在小哥想着怎么安抚他的时候，小黄先行动了，邀来自己最喜欢的玩具，凑过去给小家伙玩。小哥也趁着小家伙慢慢放松警惕，给他洗了个澡。洗完澡之后，小家伙慢慢就活泼起来了，跟小黄的关系也越来越好，天天跟在小黄屁股后面玩。由于小狗此时毛发都是灰色，小哥就给它起名叫灰灰。
6个月过去了，当初那个躲在树底下的小不点彻底变了样，变得特别活泼，眼里也有光了，也彻底信任小哥了，没事就跟小黄打打闹闹。1年过去，小哥都惊了，当初那个灰扑扑的小家伙，居然长成了一只小黄狗，跟小黄站在一起，越来越像，就连坐车晕车都一模一样。不知不觉，灰灰都2岁了，现在更是跟小黄长得一模一样，连尾巴都像。凑近了看，根本分不出来谁是谁。俩狗的关系更是好的不行，天天黏在一起。小哥都忍不住调侃，合着我这是被你俩给做局了啊？但其实小哥心里比谁都清楚，当初他在天桥上把身处黑暗的小黄拉了出来，给了他一个家。现在被爱意喂大的小黄又陪着他，把另一只在泥里的小可怜拉进了阳光里。以后的日子还长，小哥会带着小黄和灰灰看遍风景，吃遍好吃的，再也不让他们体会颠沛流离的苦，再也不用守在冷风里等一个不会回来的人。